呀，真的啥不好啊？从生完小孩以后，我会有那种打喷嚏、剧烈咳嗽的时候会有点漏尿。这边就是前2年做过检查，给您参考看一下。好的。现在的情况有点严重了，就是已经发展到憋尿憋得久了，它就会不自觉的流一点出来。可能我本身对于上厕所这个事情也有点焦虑，特别是晚上睡不着的时候，就反反复复要去跑厕所。但是如果睡着了以后还好，就是起夜的情况是偶尔有，白天我觉得就是好像喝了一点水，然后可能过个10分20分钟我就想去一下厕所，如果不去的话我人就会很焦虑。为什么要怕漏了是吧？会有想上厕所的感觉。对，最多一次漏多少？就跟尿性有关系。是外面裤子会湿掉？不会，内裤湿透了是吧？可能这么一小滩。那还可以，不算很多啊。现在是天冷还好，夏天的话你会有味道，会影响到你社交也好或者什么。我们定义的标准就这种情况，就第二个标准就对你认为对生活有点影响，因为大部分人尿失禁的人不会喝太多水，因为他怕漏得更厉害嘛，结果尿的味道会更大。我还特别爱喝水。那你还不喝？就是不应该不大有味道。可能人家不一定闻得到，但是我自己会身上不舒服，因为我的内裤是湿的，当中裆的这块是湿的。晚上要起来吗？如果睡着之后？睡着之后偶尔。基本上不起来是吧？入睡也有困难。我睡觉之前，我只要差不多15分钟睡不着，我可能就要去一次厕所，因为我很焦虑这件事情。以后试试看，就不用去了。如果你睡觉前真的上过厕所，就不要去。小腹这个地方会有压力。没关系，你试试就知道是可以的，慢慢来啊。但是你有一点是等于尿失禁治疗好了之后，你这种感觉会好很多，就它关闭的功能会更好。排尿困难吗？排尿不困难。糖尿病什么没有啊？其实很简单，一劳永逸，真的就是做手术，就说我可以折腾你，也很简单。理论上你这个年纪了，人家眼睛都不睁开啊，做理疗去吧，就这句话。没有什么太大的。其实一劳永逸也可能做，但理疗也有用，因为你全盆有点盆出，但是呢，你要能坚持，这点很重要。就理疗的话，一般要20到30次，那么就算你隔天来的话，差不多1个多月，经常往医院跑，这个你能要接受一下这个事情。其实我23年的时候就在纠结要不要做手术，然后中间也有医生给我吃过一种药，就好像会控制你上厕所的感觉，但是我会发现吃了那个药以后上厕所会有点困难。那没用，你不手术也不要。如果你要是没在意你这个味道的话，你可能一点问题也就没有了，只不过换护垫。但是呢，有人觉得我真的是不能习惯这样，我喜欢很干燥的这种感觉，一定要解决这个问题。手术是最稳妥的方式。就是手术是能解决这个问题，能解决，因为你是单纯的压力性尿失禁，不要紧。你看我们病人也很多，我一个人折腾个大半年，哎呦，你到这半年之后还在给我看同样个尿失禁，我也没什么劲，我觉得不解决问题，对吧？就是一种是大家就像谈合约一样的，你感觉现在影响生活了，那我觉得我帮你做。好，你觉得我觉得你应该做，但是你觉得还不影响，那没关系，我们过半年再来做也行，或者过1年再来做都行。因为我觉得这个事情已经就是让我整个人很焦虑。每去做一件事情，第一先排个尿。对，是的。还生了？不打算生了。理论上还是可以生，不过生孩子对这个不影响。就当然好的话，可能剖腹产就可以，其他问题不太大。这个年纪已经没有精力再生一个孩子了，因为我的孩子现在也不大，只有8岁。你要考虑一下吧，如果要手术的话。我想能具体问一下手术它是怎么样子做的吗？原理很简单啊。尿道，女性尿道边上应该有个韧带的，正常女性都这样。韧带呢很容易在怀孕和生产的过程中有损伤，损伤之后呢它撑不住了。还有一种可能性呢，有人其实天然就不是很强，我感觉这个正常生孩子它就松掉了。对，这样松掉之后呢，一咳嗽一打喷嚏一用力的时候呢，用力会压在这个膀胱和尿道上面的，但是呢它上面没东西撑，它就往下移动了，我们叫尿道过度活动。然后呢它跟膀胱正常有个角度的，它现在被拉直了，小便就冲出来了。3点，第一，没有药吃，不是我们医院没有，是全世界都没有一个任何能够治疗压进去尿失药的，这个是相当于是气质性的问题，不是。第二个自己不会好，我躺3个月就好了，那也行，我就躺3个月。第3个是逐渐加重，第3个就你讲的。手术怎么做呢？很简单，不要剖开肚子的，我只要小肚子穿在阴毛上面一点位置穿2个小洞洞，然后我们带子往上一撑就好了，装在里面就取代了那个松掉的韧带就行了。手术只要10分钟做完，原理很简单。还是想下定决心做这个手术，我想解决这个问题。就这个问题让我很焦虑，很焦虑。但是你有焦虑症吗？这是最主要的。虽然这个问题确实能让你焦虑。马上天气要热了嘛，天气热了，人本身就是会出汗啊，分泌物会多啊，然后再加上这件事情的话，我跟人家都要保持距离。我先帮你登记到，
我想麻烦问一下，比方说22号住院的话，大概几天？周4手术，周5出院。好的。要是有人前面空了不来，我也可以先提早叫你，但是这不一定。好的。